大家好，我是新生儿科沈平沈医师。我常在门诊遇到忧虑的家长，录下宝宝令他们担心的呼吸声，询问宝宝是不是生病了呢？因此，今天我就来向大家分享婴幼儿呼吸异音。我们儿科医师常在门诊遇到的问题是，家长会询问小朋友的呼吸声十分明显，甚至像小猪一样狗狗叫的声音，是不是有感冒或者是鼻塞呀？其实无论是大人或者是小孩，我们的呼吸道里面都会有一些分泌物来维持湿润的状态。宝宝的呼吸道又比较窄、比较软，所以稍微有一些分泌物就会发出像鼻塞一样的小猪叫。这个在我们躺着睡觉或是吃奶的时候，甚至会特别明显。不过这个其实是十分常见且正常的，只要小朋友的食欲、活力没有受到影响，体重也有合理的增加，那么则不用过度担心，而且通常会在宝宝6个月大的时候改善。不过，如果宝宝的呼吸声真的比较明显，有时也是反映了宝宝所处环境的空气品质，也许还有可以再改善的空间。建议可以使用空气清净机减少灰尘，定期更换宝宝的床单，并且房间里面不要置放绒毛玩具，都可以减少对于宝宝呼吸道的刺激。我们也要特别提及，二手烟也是刺激宝宝鼻黏膜的来源，而就算你为了宝宝好，特别跑到室外去抽完烟再回来，你身上其实还是沾染了焦油以及其他有害的物质。你回来接触宝宝的时候，宝宝其实也还是会碰到这些有害的东西，这个我们叫做三手烟。无论是二手烟或三手烟，都有可能会干扰宝宝正常呼吸，增加婴儿猝死症的风险，也会增加认知功能缺陷、哮喘、中耳炎的几率。因此，为了孩子，我们家人最好还是戒烟，给孩子一个无烟的环境。前面提到，宝宝狗狗叫通常是正常的，但是还是有许多异常的呼吸音是宝宝生病的表现，如哮喘或是哮鸣。哮喘是在吐气时会听到像音乐一样咻咻高频的声音，比较大的孩子多次哮喘发作，且有过敏家族史，有可能是气喘。但婴幼儿的哮喘通常是病毒感染造成支气管炎。哮鸣则会发生在吸气时，听起来像吸不到气的声音。幼稚园左右的孩子有哮鸣且咳嗽紧紧的像小狗叫一样，比较有可能是病毒感染让上呼吸道的组织肿起来，这个叫做哮吼。但如果是新生儿或婴儿有哮鸣的声音，要小心一些先天性构造的问题，比如血管环、声门狭窄、喉头软化等。大家可能会好奇，喉头软化是什么呢？喉头软化指的是我们的喉部的软骨或者是肌肉张力还不成熟，吸气时喉部组织塌陷，呼吸道阻塞，我们的气流通过狭窄的呼吸道时，就会产生哮鸣的声音。这个疾病和前面提到的小猪狗狗叫一样，通常会随着年龄成长而改善，但有部分喉头软化的宝宝可能会出现呼吸费力、喂食困难、体重增长迟滞等症状。有观察到这样的现象，就要赶快带宝宝去看医师。有必要时，医师评估会帮小朋友安排支气管镜的检查，直接观察我们喉部的动态变化。那也可以经由支气管镜直接进行电烧等介入性的治疗。宝宝的呼吸问题需家长多加留意，如出现哮喘、哮鸣，应尽速就医。但若只是呼吸的声音比较明显，宝宝吃得好、睡得好，
体重也有合理增加，那么则不用过度忧心，宝宝会健康快乐的长大的。